梅姐兼局长。啊，周副市长。对。好，大家辛苦了，大家午安。新北投火车站的归乡，校长你的不是校长，市长你的 smile 很可爱，很好，继续用 smile 来面对这个重要的文化百年盛事。但是车站的归乡最后一里路到底有多远？我昨天在这里文化部门质询，花了很多的时间跟倪崇华局长讨论。我非常遗憾地说，整个柯P市长团队上任，民间投入了十多年，而吴思瑶投入十年的岁月光阴。事实上，柯P的团队，倪崇华局长，你是捡现成，你只要在最后一里路务实地完成它，就解决了这个文化的百年盛事。可是呢，市长，昨天在这个神圣的议事殿堂，您知道倪崇华局长在回应其他议员的时候，他说：“哈哈，柯P不会开除人。”换言之，再烂，做得再不好，柯P都不会开除人。市长，你同意这种态度吗？不可能啊。所以做不好，是不是也要 fire？ 还是会啊。很好，市长。fire， 没有心做好事的人，不要有那种心态。柯P是情感用事的人，柯P重感情，不会开除人。用这种心态来面对文化盛事，我不能接受。市长，最后一里路到底有多远？下一题。四大困境：基地位置的争议、修复工程碰到了困难，以及造成了工期的压力，能不能在百年归乡不知道。还有一个营运机制的变调，这是四大困境。现在是需要柯P拿出智慧解决的时候。下一页，基地位置，我们彻首彻尾，包括吴思瑶，到此时此刻，我还是坚定的捍卫第一方案。也就是在七星公园的这个腹地，原始提出来的 A 方案是完全不可行，因为交通的冲击过大，北投在地的居民难以接受。所以第一方案是你们文化局为本要提出对策。可是现在卡在问题是，文化局跟都发局，倪崇华跟林周华、林周明两个人不对盘，两个人意见不同，以至于文化局要用文资的角度，而都发局用都市设计的角度，卡在那里陷入僵局，建造没有办法拿。市长，我的要求跟建议很简单，地方公民会议的根本是第一方案，而两任市长不管郝龙斌或是你柯文哲也都拍板定案是第一方案。第一方案就应该以此为本，如果碰到都市设计审议的问题，文化局要提出有效的方案来说服都市设计委员，对不对？可是没有。所以我很务实的说，如果第一方案真的在都市设计的审议程序碰到问题的时候，我可以退让什么呢？柯P，你就好好让两个首长，意见大不同的两个首长，好好谈。当然要有公民的意见，我可以接受柯P提出一个最佳方案，叫做柯P折中版。你总不能放着低方案，两个局处都不同意，都有意见，没有办法上路，然后在那里摆烂。所以柯P的折中版，这是一个我不希望发生这样的事情。我还是坚持捍卫低方案，但如果碰到问题，解决问题。提出一个柯P的折中版，我可以接受，但是要看你们有没有能力提出这个最佳解。下一个，修复工程，构建的毁损超出预期，毕竟是一个百年的老车站。当初的预测是30%的毁损，现在的测量是62%的毁损，以至于超出预期的修复困难。而工法、材料、尺寸，民间版跟现在文化局提出来的版本又众说纷纭，所以为了平息争议，我提出了两个对策，即刻依你们自己的服务计划书召开修复计划公听会，并且成立新北投车站的监督委员会，纳入民间民力的专业来协助你，这个没问题嘛，对不对，市长？这也是你承诺要公开透明。下一页，工期的压力，在
在倪崇华上任之后招标不顺，到第三次才招标出去，而我很遗憾地说，我认为现在的承办建筑师所托非人，所以招标不顺拖了时间，现在选址问题文化局都发局意见不同又拖了时间，修复又难上加难，以至于我认为我非常忍痛的要说，我非常期待他在明年4月1号车站百岁生日那天回来，可是如果没有办法依高品质的方向让他回来，我可以忍痛调整工期，这是不得已的不得已，因为我不能容忍他为了回来然后四不像，然后急就章，所以务实的调整工期，从4月1号我可以容忍到明年的年底还在车站的百年当中。下一页，营运机制的变调，我简单讲，文化局又要大打100大板，公民会议的决议都是公私合营，由下往上仿照温博馆的机制，可是文化局自己又去搞了一个政府100%的主导，由文基会来营运。我昨天已经要求倪崇华吞回去这样子的预算编列，倪局长你可不可以不要在那里跟市长打小报告，这么重要的事情你平常不去处理，落实公民参与，回归公私合营。最后市长，下一页，我只要求你的承诺，你的 yes， 看到问题解决问题，没有最好只有更好，现行的方案，现行的两个局长都没有能力好好共商，我要求市府提出最佳方案，我可以接受科批的折中版，如果是好的方案的话。第二个，提高层级，周副市长显然也没有能力，您是不是可以再让另外一位副市长或是你亲自来召集专案督导，然后定期列管，如期如职，而这里的如期我可以退让到明年年底，前提是让他不要急就章。我的几个主张，市长你 say yes 吧。好，可以，那我们就定期定，对，我们把那您专案督考，还是你要找哪位副市长来专责？哦，我自己管好了，自己管。好，很好，科批市长亲自出手，科批市长专案督导，文化的百年盛事，我非常期待科批的智慧可以解决。谢谢，时间暂停，时间暂停了，我再几。